我是真的搞不懂啊！同行的挖机明明停到屋头的，却说没得空。东家火急火燎的喊我们来赶救场，来了一看呢，圈梁都倒好了，无阳沟还没挖，我也是醉了。挖机在手，产品所有，兄弟们，我是谢娃娃儿。东家这个圈梁已经倒好了很久了，本身东家记得呀，把那个圈梁填了之后啊，好做下一步工序。但是呢，给同行打电话呀，一直说没得空。然后东家就联系到我们在来的路上啊，看到同行的挖机停在屋头的。到了现场，我们一问东家呀，他说他人没得空，但是呢也没有给具体的时间。然后东家又等不住，所以说呀才喊我们来的。到达现场以后，我以为就是单纯的会填一个圈梁，然后东家说这个后面呢还要打一段宝坎，这个宽度不够，还要让我们往里面挖。这个里面呢下面又是10个子，哎呀有点不好挖呀。这个不应该是在平地基的时候就应该挖到位吗？为什么要把圈梁倒好了之后再来挖呢？现在不光不好挖，而且还打乱了我们回填地基的步骤。哎呀，真的是大脑壳呀！这点石头啊，我们又不想放破碎锤，然后啊就在编织上面加了一颗尖刺，这样啊就好挖多了。挖下来的这个渣子，我们就给它挖到屋脊里面去，到时候啊挖机好进去。东家这个屋脊有3间，按道理的话，我们应该从中间这一间进去之后啊，把两边的房间就可以同时回填了。但是今天这个就不行了。这是我们今年遇到的第2起圈梁倒好了没挖无阳沟的。这会儿我问一下广大的同行和各位东家，难道说我们在挖屋脊的时候不应该是提前沟通好吗？比如说东家这个房子进深11米，后面无阳沟1.5米到2米的宽度，然后加上进深，是不是应该一次性要挖到12米或者是13米呢？非得把圈梁倒好了之后啊再来挖。现在不光不好挖，而且我们在圈梁里面来回的走动次数变多了，这样啊就加大压坏圈梁的风险。你看嘛，现在为了加宽后面，我们换了几个基位啊来挖。关键是挖到越近期越不好挖，我们基本上就是慢慢的砸，把它砸出来的，这样啊真的是太伤车子了。说到车，大家在选车的同时一定要注意，买车别再盲目，有旧车也可以懂车帝看看二手车，免费估得准，卖得快。说实话，早知道是这种情况的话，这个货我就不接了。同行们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不会接？无阳沟后面基本上挖到位之后，我们就把边上那些泥巴呀倾到屋脊里面，开始来回填这个圈梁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换上我们这个大平斗，这个大平斗啊，平这个屋脊是真的好用啊。我们在挂这个圈梁的时候，根本都不害怕把这个圈梁给它挖坏，直接收过来，泥巴收得干干净净的，非常的爽。收平了之后，我们再用斗背来回的给它拍实。这个房间拍好了之后，紧接着我们把屋后面这个坡再给它修一下，因为东家打算在屋后面啊打一段宝坎，但是这个宝坎呢不会打很高，可能也就是2板左右，上面呢就让我们给它修斜点点。兄弟们，这个液压手啊配合这个大平斗刷这个坡，真的是好丝滑呀！挖下来的这个渣子，我们就直接挖到屋脊里面，用于回填。现在我们拍的这一间呢，下面呢有水管，我们在拍的时候啊就不要太用劲了，轻轻拍一下就行了，免得把水管拍坏了。没得水管的房间呢，我们就使劲的拍，尽量给它拍扎实点点。后面这一排列的房间，我们平整完了之后，就把挖机往前面开。好在东家房子周围啊比较宽敞啊，我们挖机能开过来，不然的话，这些房间我们要在圈梁里面来回的多压几次才能回填得到。如果不挖无阳沟后面的话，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就从现在回填这一间进去，同时可以啊把左右2间的全部回填了，这样一进一出就能很轻松的把这个活干完。地圈梁我们回填完了，圈梁四周啊还剩一些渣子，我们再把那些泥巴那些啊给它收一收平一平。这个位置方便后期推材料进去，我们就挖些渣子把这里给它垫一垫。屋脊外面这些长地其实还没有到位，只是现在呀还顶不到高低。
这个是以后的活，最后我们再把这个场地大概的给它收一收、平一平，今天这个活路就杀过了。